哎，堂哥，哎，就这个鱼塘28年没有干过啊？28年了，你说这看着不像啊28年不像啊！你看那边上的古树几多，都倒这塘里面去了，你说？哎，这28年整整的28年。这记得这么清楚啊？是我的外孙女那个28岁，她出生的哪一年干的？哦，这样是吧？是，对。里面当时放了多少鱼？当时放了好多鱼哦，好多鱼。后来一年没有放草，反正鱼的总共有400-500个捞，400-500个，400-500条。400-500条。发现那个七七八八的鱼，雄鱼啊、鲢鱼啊、那个鲤鱼啊、那个鲨鱼啊，什么七七八八个鱼还很多，还赶紧加鱼，对吧？加鱼就放了很多。那按你说，这个里面不得千打千斤鱼啊？那这很多鱼哦，你说。很多鱼，我感觉这水有点清啊。叔啊，这水清就没鱼啊，这道理都懂的。我是年初放的多。那你这么多年就是也没干底，就是平时会拉网是吧？还是拉网就是4年前拉过。4年前拉过，这几年都没处理它。以后都没有拉过呢，没有拉过。有几百个头啊？几百个头。开个价，整下来。7000块钱嘛。价格都想好了。对。7000块钱这个塘哦。我便宜卖吧，你吧。你这个塘不要说便宜卖啊，7000块钱绝对不值。4000。不行，水都这么清，我都感觉能看到。最少我再讲一句啊，最少5500块钱，好吧？5500块钱最少。最少。不能还了，不能还，好吧？里面所有东西都归我。有甲鱼吧？有很多。这里放了还是干嘛？不是野生的。你哪有那么多？你野生的哪有那么多？呀，我这一个井缸都是很大的缸，里面这甲鱼都会往我这里跑，都往这边跑。都往这个塘里面。5500块不能少了是吧？不能少啊，你说。不能少，就5500就5500啊，直接抽水啊。看好了，所有东西都给我。好，给你哈。准备抽水机了。好。兄弟们，今天花5500块钱包下这个28年没有干过的鱼塘。塘主跟我讲，里面的条数都几百条啊！咱马上把水抽干，看一下是真是假。兄弟们，咱这水一抽完啊，头数确实多呀，密密麻麻的，大大小小啊，我感觉大的得上10斤，小的2-3斤。这个鱼塘会亏本不？啊，要赚钱了，都是我要赚钱哈。我把鱼抓上来看到底有多少。走，看看这草鱼啊，3斤多，3斤多。比较瘦，没怎么喂的样子。飞哥，我从之前链接没看到。这是要认准我左下角这个全新链接，游戏可以自动挂机升级，用上我的专属礼包码，培养个手冲里的数目库，升级还能更快。等一下我就去试试。差不多大小，偏瘦哈，估计今年都没怎么喂了。20多年没干过，鱼看这么大，飞哥。他们会拉网，大鱼全没了。他4年前最后一次拉的，这鱼好瘦，应该没怎么喂过。哦，没怎么喂哈。岸上的呢，叔叔阿姨都说我今天要赚，我看不出来，感觉赚不了啊。就3斤多一条，整体偏瘦，没啥肉。来，这鲤鱼都饿成这个样子了。来，鲫鱼，反正这种鱼这个鱼塘里面鱼摸到手上感觉就不是很好，很瘦，头大身子小，肉啊，对，没肉啊。你看这大头鱼，是明显的瘦的哈，啊，大头鱼都这么小，都像了。来，这个5斤多吧。这大头如果没饿瘦，我感觉能到10斤，一定有啊，太瘦了，根本就没怎么喂过这个鱼塘。这句什么意思啊？硬了，哪里啊？啊？硬了，硬了，但是它又在呼吸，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它可能假死这个。抢救，人工呼吸。哦，在动，尾巴在动，有用。软了，变活了，变直了。刚刚是硬的，好奇怪呀！他是被吓到的，有可能。哎，来，
哎，换一个。那个刚那头有多少斤了？哪个大头吗？估计70多斤吧。 70多斤啊，哥。对，装的不满，我怕泥太深了，裤衩子不好走。塞嘴里，不要怼我。哎，这只大，7、8斤。哎，换门换门。那个目前为止最大的一条，差不多10斤。漂亮。这个最大。这两大头躲一起，6、7斤。这条的出来10斤左右。还草鱼，给丢水里。这个，哎，这样抓起来咱们得亏多少呀？亏多少啊？鱼是很多的，肯定是不用亏很多。就是我就怕这鱼不怎么值钱，卖不到高价了。对，没人肯要。哦呦，咋了？哎，咱这个淤泥哦太稀了，它里面根本就没剩多少水，全是淤泥。然后得喊文大叔他们帮忙把鱼抓起来，不然家全部要缺氧。是吧？把那边的全部抓起来哦。哎，这两个大家伙，哎呀， 8到10斤吧。来，最大的草鱼了，最大的5、6斤。这条还正常一点。你看这种鲤鱼，哎，我儿子，没有了，对吧？没有了，鱼差不多了，还剩7、8、几条，让裤衩子他们去捡吧。我们上去看我们抓上来的鱼，是吧？裤衩子给它清洗一下，好，清洗完的放这边。好，兄弟们，咱这个鱼塘哦，鱼确实很多，我估计啊，咱这个都不止，像这老板说的4、500斤，我估计5、600斤鱼都有啊。但这个鱼最大的问题你知道是什么吧？没人要。没人要是吧？你多久没喂草了？你说实话。 2、3个月没鱼头。我给你看一下这鱼，都不正常的，头大身子小，你知道吧？是，这没有一点头都没有。饿瘦了，是，像鲤鱼都饿瘦了。是，鲤鱼都很瘦。这个鱼我拉出去最多卖个5块钱一斤。5块钱一斤啊？哎6块卖给我吧。 6块卖给你啊？那我卖给你哦。啊，那我真卖给你哦。咱算了一下，鱼就很多，但是鱼不知道什么原因哦，像那鲫鱼哦，鲤鱼都很奇怪。鲫鱼都是硬的哦，每只抓上来哦，就弯这个身子硬邦邦的哦，不知道啥原因。那个年数很多啊，你吧？年数很多，老了是吧？那鲫鱼太老了。是。那就这个鱼塘应该差不多吧？我看一下，你自己搞去卖也差不多，就卖这个价格。很多朋友说这里说他那个草鱼6块钱想要，6块钱要我就卖给他，好吧？那我就6块钱一斤卖给你啊。咱这个鱼塘啊。 鱼是很多，但是这鱼哦不怎么值钱。说实话，这个鱼塘最吸引我的是什么？咱淤泥很深，但是踩下去都是硬底哈。对。今天太阳大，现在又热哈，咱给它晾晒个1、2个小时，一会儿干嘛？找脚印去，看能不能整点甲鱼、灰指甲上来。咱这个鱼塘啊，给它晾了几个小时哦。今天天气给力哦，天气比较热，脚印已经出来一些哦，不多。来，小胡，看这边，这块，看这个脚印没？ 这里受到惊吓，这块转往上爬的，感觉有2只啊，2只吗？对，有可能有2只这块。锁了，这个里面就难找了，没脚印了。在那里面，哪？那个哦，在这，搁这个里面。黑背，这玩意应该是抽水的时候就露出来了。 从水里爬上来的哈。对，
他们胆子小，听到声音，尤其抽水那个机器，声音一发出来啊，那个头不大，但是品质好，1斤多一点，30、40。像这边一个脚印往里面爬，这里面爬这个就有点难受了哈，这都干的，咱们不找了。像有东西缝起来一样，哪里啊？看这看到没有？有裂了，哎，动了吗？来了，哎呦，裙边，哟，这大，这只大，有黄油飞哥，哎，出黄油了，八字胡老，个头不大哈，个头不大，但是很老，品质很好，100、200块钱。仓主没骗人啊？哎，没骗人。这个是脚印，哪个？差点漏过了。咱这个因为这个淤泥比较深，不仔细看不出来，而且这只哦个头不小。哎呀，哎来了，上货了吗？上货了，哎这只大，哎，我的乖乖5、6斤了这只，母的，这个赚钱了。哎，哎。其实好多小的哦。哎，这里面有一些甲鱼的，不知道哪里跑进来的。哎，这个甲鱼，哪呢？应该就在这里。对，这个甲鱼看到没？啊，看到了，来了，又是母的。哎呦，好吧，还可以。哇，这个颜色，看到没？很老，品质很好，个头不算大，2斤多一点。这个鱼塘哦，那个鱼咱看了一下哈，500多斤鱼，但是那价格不好卖。这里一只，看了吧？来，看跑哪去了？这淤泥太稀了。哎，来了，抓到了，公的，一只小的公的。公鳖，哎，但是这只很漂亮，可以看它底，看到没有？土黄色的，有点，一只公的，瘦。对，你别踩，这里好像还有一个，这里吗？你看这个印子啊，来了。哇，可以啊。哎，哦哟，灰指甲这只，灰指甲怎么看？首先肯定是看它指甲，另外啊更好看的看背部那个花，黄，这个漂亮，带花纹的。是。这里一个好小，来，走在这里，小小的脚印，应该就这一块，红起了，来了，哇，这么小啊！歪吗，飞哥？看一下，哎呦，哎呀，这个指甲扣我肉里面了，对，好漂亮。这个歪呀这。指甲，哎呦，哎呦，这边就越走越深了，这那边不用去找了，越走越深，有脚印的话咱也找不着。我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哈哈哈，2个、3个大的，4个小小的，不怎么值钱，700、800块钱吧。这一桶，对，500多斤鱼，700、800块钱，这一趟咱应该赚了钱。赚点啊。对，赚了，走，回去了。